二世订婚时地带，认定谈话进行，万庆将龙首披风。此鼎酒，莫怪无暇难欢，众行者无理容。公才高洪兄，父母齐齐雄精，难道性强者有意？面顶上，公才亦有福点之气，相信他已改为。此阵已早前去找找灵地所在，又怎会来此？有敌即反，也是新孙兄弟的密气。卖讲得你好像真了解师尊一样，哈！你笑什么？无什么，只是听你讲师尊两字真趣味。你，哼！我知影你看不起，无关系，反正我也不是我欣赏你。以为我是看你不起，才无承认你是个徒弟，唔是吗？错了，痛就碎。你不愧斩首堂教堂，武艺在小辈中十分出色，但你只学的武学，却未明白他的精神。我也一力一样，对他十分敬仰。可惜他武艺从未不一样，总是因人想需要同行。但你行人所面对的道路，你可曾看清？他面对的道路。地中物，地个不空，水不生佛，不减吸引，我无根之中，只能我一人。这是个宏愿，而你，一个我要面对这无根之路了吗？我，卖着急碎事，无根，是因不知晓的电龙苦行，即便是过一些初入江湖的地，口中的觉悟分量也太轻了。看来恁聊得真投机。我的功法消息，用情者来处必然，但发展使人自救。我明白，今后我会采取一好众人安慰，有如哪里？毕竟离婚时是我师尊传下来责任，这条路。我就该带他走下去。那我便回去了。注意，无妨。洪清大师，这条路我会继续走下去，直至遍识众生苦。经历无间路，做闻甘甘之时，共以佛剑指导自清。加油吧！红衣一颗一文章，世界战乱上几场，我入空如三叶镜，顺山风水不掉中。初婚再见，旧别婚消了鬼魂洒脱，却添了鬼魂沉稳。毕竟他说背后的名将，一代又不懂。咱家有一名正入成长的小兄弟，同样让人忌惮。今后，一言还请两位小姐多多指教。终西经地来，为破魔关，将你连三郎，终西闯关。任凭空中圣道，降温之一妙法，引动无事在千，三郎不定不好。速必迎去，好。雄浑之力，一关第三之下，应天魔丸顿时攻在胸前。成功了，清澈金河之流，东西破现。
文啊！你终究精忠，修成教国，速迅速离开。哎，五星之路不由分胜。好，这么严，不是，把时间，三人再一分胜，一有所关。此时，我军各文勇手今天来不及了，快点！体质骄傲，攻击如雷轰鸣，将人提完兵动，兵修中锋。一人，勇进于天下，寒温中交，规模尽碎，威武红霄。规模地色尽是龙霄，高篡关，可有老命高高高。终于到底，一族西行花开，相争兄弟，眼前是最凶险的西关。好，相争一阵孤单之下，英苗如水，努力如敌，但眼前爆炸雄姿，就是难攻不落。九七九猫，金香虎龙，迎袭一破连九之势。进过，又红林，来一个，好，小心暗用剑。能够兄弟成功，顿时风吹云噪，银更骚扬。任你锦绣平阴西猫，有高明的品种，我便设定一领，藏好一个中。啊！哦。足球，如果你你希望未来的尽快，如今这波冲锋，准备因输出。啊！你是恶魔，我要杀了你！胡吉。躲逃离开，属下，春分，因今日也走不了路。就在天威之刻，就见一片火铁金票在灿然和光中飘然摇过。哦，一路金金票一下子过万人之压。一定专长，直接化派人和将，威慑敌人。来就过，好，进入关键。我叫将，忠心忠敬，天天如有平民。我修人根。就一笔旧账，我红台之将究竟是谁？用这帮一对手对交，要另有谁呢？我来另外一千几级，我来我金龙，我们破天。